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我比谁都更明白你的重要。这么久了我就决定了，决定了你的生活我都不会放掉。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我答应自己不再庸人自扰，因为我要的我自己知道，只要你的肩膀身上专属的陌生味道，是我确认你存在的目标。不用来回张望了，知道今世我们相隔着一个街角。这么久了，我还是可以看到、感觉得到你对我的。